战绩令人欣慰，不过我担心倭寇不会就此善罢甘休，尤其是三支土田，定会在很短的时间里发起反扑。师父，要不要立刻派人送信给石井，请西安寺和当地乡勇做好应对的准备？不妥，你即刻带僧兵团前往石井增援。若是倭寇反扑，可施加援手；若无，可在当地传授乡勇少林功夫，用以防范。弟子这就去准备，明日一早出发。不妥，明日太晚，即刻。还有，石井镖局的总镖头是我的俗家弟子，算起来还是你的师兄，他是当地乡勇团的领袖。师父说的可是林钦师兄？正是。弟子早就想一睹他的风采了。好，弟子马上动身。劳烦将军亲征，我这次定要剿灭石井与西安寺，如有闪失，愿切腹谢罪。切腹？你切腹就能挽回三支军团的名誉吗？他们在贺功，那我们也去恭贺。我去西安寺，你去石井。是。动作要快，赶在南少林僧兵团来前结束战斗，天黑抢滩。是。翻过这座山就是石井镇了，大伙加把劲儿，到了西安寺咱们再休息。跟上。退下来，孩子们，参见大人。是是。见过大人。见过大人。这就是林总镖头的大公子，15岁的慧元。正是。那你就是展翔的弟弟了。是，我大哥可棒了。哦，11岁就能读45经，13岁就读遍诸子百家，14岁就能解心经。我大哥还自有习剑，他的剑法在石井无人匹敌。是吗？哎，大人，小孩信口雌黄，勿怪。哎，你对诗词歌赋如何呀？略知一二。清茶一盏，会会会员之才。乱句半阙，尽尽尽释之谦。哦，不错嘛。啊，工整而不失霸气。好，那明年我就等你中进士了。啊，大人，哎，喝酒。净土连开，一花一佛一世界，罪罪恶恶归悲土。来，干杯。来，牟尼诸现，三摩三藐三菩提，真真假假终成空。浩浩八敏，鼠辈滥行，祸乱百姓，令哀嚎遍野。朗朗九州，侠士勇进，荡尽倭寇，还歌舞升平。好，好一个荡尽倭寇，还歌舞升平啊！哎呀，你这儿子了不得呀！来，干！大人见笑了。
这个文的考过了，不知他武的如何呀？大人是要亲自。武的我可不行啊，不过我带来的这几个侍卫身手还不错，他们比试一下如何？特使大人，那晚生就献丑了。来，哎，大人，哎，您请坐。嗯，来，好好好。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哎呀，了不得，了不得呀！嗯，正所谓长安少年游侠客，夜上树楼看太白。干，干！高兴，正所谓杯中自有天上月，腹内更牵万种情。一生大醉能几回，何不豪饮到天明。快！把他们都给我杀！
蹲好，来。我来了。